今天我们来换这个密封圈，做成这样的漏水嘛。先把下面去掉。掉。这里，在这个地方，这个螺丝。
Yeah. Here, sit on.他家马上才能到亚马逊上多少钱？
嘿嘿，真的够的。他发短信了吗？他要回来吗？确实真是。这有几个过去。看流不流水啊？是吧？站起来，不要用那个腿子和有点用。该画星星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好，密封圈画完了，我们再试机，看看有没有漏的啊。这下面没有漏的，就挺好的。这里面也没有漏的，所以这台洗衣机漏水的问题就基本上解决了。我们看看换下来的
这个密封圈，看看这个，看看成这样了，这里已经破了。这个不换新的是不可能的，换新的就好了。也不漏水。好了，这个换密封圈的工作到此结束。本期视频也就到此结束了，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找个徒弟吧，我跟你学。来，现在水也不漏，一点都不漏，这里也不漏，这里也不漏，对，都好。漏了也得找你啊。漏了找我，没问题。行，这机子不错。